欢迎来到中医周的世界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医周的世界，我是主持人瑶瑶。许多朋友觉得鸡蛋外壳比较脏，会将鸡蛋洗完后再放入冰箱储存，这种方法反而是有害的。而人们吃了这些变质的鸡蛋，会引发高烧、腹泻、呕吐等症状。除了不需要清洗鸡蛋外，在储存鸡蛋时还要注意哪些事项呢？一、低温储存。外界的温度越低，越有利于鸡蛋的保鲜。毕竟低温的环境不容易引起鸡蛋内部的各种变化。建议将买回来的鸡蛋直接装入冰箱储存，在4摄氏度左右的环境中，鸡蛋的储存时间可长达1个月。在此时间内，鸡蛋一般不会变质，风味也更好。2、合理摆放。鸡蛋的摆放也是有讲究的，鸡蛋分为2头，一头较尖，一头较大。在摆放时建议将尖的一头朝下，这是因为鸡蛋蛋壳中的气孔主要是位于鸡蛋较大的一头，将鸡蛋较大的一头朝上，可以保证鸡蛋的呼吸，避免鸡蛋变得不新鲜。此外，储存鸡蛋时还要避免将鸡蛋横着摆放，这是因为横着摆放容易使蛋黄粘在蛋壳上，在煮蛋时容易出现散黄的现象。3、不要裸放。鸡蛋在放入冰箱后要避免裸放，这是因为鸡蛋的外壳上附着了较多的细菌，这些细菌在冰箱内生长繁殖，会污染到冰箱内的其他食物。买回来的鸡蛋可以用保鲜盒或保鲜袋密封好之后再放入冰箱内。综上所述，在将鸡蛋放入冰箱时要避免清洗鸡蛋，以免导致鸡蛋的保质期缩短。小小的鸡蛋在储存时竟然有如此多的讲究，不知道你学会了没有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建议，请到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好了，今天就先说到这里。如果想了解更多中医养生知识，或者有什么疑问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。